哪里啊？哇！大家早上好，我是小鱼。现在是凌晨2点钟啊，我们出来赶海了。我今天带了一群靓仔出来捡螺。我们今天捡一种特殊的，那个叫香螺。我们等一下这么多人一起看一下能捡多少。如果少的话，我们就拿来吃。走啊，出发！哇！太牛了哇！我发现了！大石头下，我靠！哎呦！哇，又捡到一个。2个了已经。你捡到2个了。2个。哦。哇！哇！那个是我。哇！这里有一个。螃蟹啊！哎呦，一个你看吧，有一个螃蟹。哇，那2个够大。有，你看。哎呦，不要！哇！哎呦，不要抢！不要抢什么呢？真的是。哎呀，不就一个螺嘛，有什么了不起？哦，我这里有一，看我的，我比较多。哎呀，我的，哎，我发现个袋子，有个袋子，你看啊，太小了。威哥，发现了吗？是那边有，那边。哇，那你不是有吗？哎，那你要，那你要，你这不是吧？真的是。哦，2个。看到没？看到。看到没？哎呀，真的，你成了无畏眼螺的，真的是，真的，我告诉你，就这样拿起来就可以了。哇！又有吗？你看，不要靠近我。什么才一个而已。哎呀，才一个，真的是，我真的是你的无畏眼螺。我告诉你怎么捡，那么一抓就可以。不好，太卡了，晚一点再播好不好？好卡。这里又有，哦，你看，看到没？快点来这里。哇，好大个！你看，一群一群的。哪里？哇，你看，哇，我帮你捡了，真的是都不会捡。哇，哪里？你看我，我都捡完了。这里啊。好，哇！哎呦，你都不会哦，真的是。你不要冲动嘛。你看，你看我的，哇，又是一大把。抢啊！都不会捡的你们。哎，这个是了。没呀？不要这么夸张。捡完了。收螺。固定。哎，那是我们捡的螺。哇，捡了这么多。收螺，你有多少？一个海胆。可以吧？可以。大袋子的。哇，这么多螃蟹。这个是哇，小维哥的。袋子。收螺了，大哥，你有多少啊？哎，这里有一个。真的很重啊。哦，厉害了。四哥，你有没有收获啊？哎，我都放在桶里面去喽。你看到四哥有收获吗？哪里？真的没有看到有收获。他在看月亮。看嫦娥姐姐。我看一下什么叫天亮，准备吃猪肠粉哦。有2个。豆豆在哪里？打老鼠啊！哪里啊？哇！专门挑香螺好不好，斌哥？可以干吗？螃蟹干吗？吃。好，拿到海水里面先洗一下。不用那么多的。打了吧？现在。
来吃个我最喜欢吃的，真的很好吃，你吃的。对，把它那个叫吧。真的好吃，萝干甜的。来吃一个好不好？香锅好吃一点，香锅好吃一点，你看。香锅便宜。螃蟹。嗯，石头蟹。你很专门跟我抢。这个。嗯，那我放了。我不要，我吃螃蟹，好肥哦。谁？没了。哎呀，好的好的。没了吗？没了。哎，完了，我们就准备去麦螺了，回家睡觉。谢谢大家喜欢小鱼，我们下期见了啊，拜拜。拜拜。